欢迎大家来到总统府。首先我要对各位长期投入监所教化以及更生保护的工作致上最深的谢意，谢谢大家。那我要谢谢各位伙伴以正向的力量协助更生人顺利的回归社会。那像是我们范文东先生跟薛少瑜先生在天主教监狱服务社不同的分社发挥宗教的大爱精神，投入收容人的教化辅导工作。那么董月春女士呢，那则是成立我们信愿女性中途之家，安置无家可归的女性更生人。各位的毅力跟服务的精神让人非常的敬佩。那我们在座还有各个地检署担任荣誉关护人的林永和先生，黄万然先生，还有陈学堂先生，也都是以自己的专业保护管束个案协助辅导的工作。那另外在台湾更生保护会不同分会服务的张守都先生，还有我们沈美丽女士以及廖学崇先生，都用多元的方式协助更生人和他们的家庭渡过难关，让更生人顺利的回归社会。那更生保护工作是我们社会安全网重要的一环，那么现在政府也推动强化社会安全网的第二期的计划，那么投入超过400亿，那么整合政府跟民间的力量来加强精神卫生社会体系以及社区支持，也提供更完善的司法精神医疗服务。那我要再次的谢谢大家的付出，因为各位的陪伴让更生朋友有更有信心和能力迈向崭新的人生。那么各位无私的付出也强化了我们的社会更多元的更生保护网络。那待会儿各位除了分享工作上的心得，也请大家提出建议，让政府和民间透过更密切的合作提升我们的服务的量能，一起来建构更具韧性的社会安全网。谢谢，谢谢大家。